由李彩桦、RIN、董敏丽、陈婉琪、谷祖林和黄浩然主演的《单身部落》在兰桂坊举行开镜仪式，四位女主角争艳斗丽，敌凶诱人。李彩桦和陈婉琪两美女还在现场大晒美腿。好，咁多位游兵，好，咁多位正啊！好，咁靓仔，唔该呢边，唔该，望落去。饰演一位因为未婚夫的外遇摇身一变成为了兰桂坊酒吧常客的女老师，为了演好这个坏女人的角色，她特意来到兰桂坊亲身感受夜生活。戏中床戏很多，她的装束也会比平时更性感。不过 RIN 表示会拍得比较文艺，也希望大家不要用色情的眼光看待该剧。其实都有，因为我们老板林晓明先生他都有跟我说，要拍好一个电影一定要去看多一点其他的东西。比如说他有一天叫我去，你去兰桂坊那边看一下那些 OL 他们平常是怎么去下班之后怎么去喝东西也去玩的那种感觉。因为我的角色就是平常上班的时候就是一个老师嘛，所以感觉跟去玩的时候是不一样，所以他也叫我来参考一下其他女生的那种感觉。我的角色会有一些比较性感的演出，还有可能会有那些床上面的戏，所以会不会很性感，可是还好，因为肯定不会录一些很重要的部位，所以拍的时候因为还没拍，所以拍之前都会跟导演啊一些演员他们沟通多一点，希望拍出来的效果会比较文艺一点，不是那种好色的那种，所以大家都会看得比较严谨。对，陈婉琪的角色则与 RIN 的刚刚相反，是一个由坏变乖的女生。认识了 RIN 的未婚夫后从良，不再好夜生活。拍戏经验不多的她笑说，这角色对她来说是一个很新鲜的尝试，也希望能有多一些机会拍戏。那个剧本是非常特别的，因为其实我跟 RIN 呢的角色是刚刚好相反的，因为其实我认识的那个男生原来的就是她的男朋友，然后那个男生认识了我之后就跟我一起，然后呢就不再见 RIN 了，所以他就很伤心，然后他就变成我常常到兰桂坊去玩啊，不再认真的那样子。其实我才刚拍戏呢，有机会拍电影呢，所以呢什么的角色对我来讲都是很新鲜的，所以有机会的话呢，什么的角色我都希望可以演。特别是一些打女呢，我很喜欢那些动作的电影，自己也看很多，然后因为自己呢之前是有跳舞的底子，所以呢可能呢是会比较 flexible， 应该可以做到一些很比较高难度的一些功夫，所以呢希望有机会的话呢，有一些导演可以找我来试试看。